大三女大学生满课的一天都干些啥？早上好呀，大家！7点半就起床洗漱，根本睁不开眼睛。我们专业有个为期4天的实训课，早上8点20就要开始，下午6点半下课。快速泡了个山药糊糊当早餐，边吃的时候还边很着急的在脑子里提前想好一会儿要背什么包，包里要装什么东西，以至于吃个早餐都吃出了偷感。12点终于下课啦，屁股都坐麻了。这谁的呀？这是什么？我点的什么我不记得了。这是你的农家一碗虾。哦，我的妈！拿着。哎，西班牙都是有老铁。我请问啦，今天点的菜是一个我不知道叫什么的时蔬和农家一碗香。我是来了湖南才认识农家一碗香这个菜的，换做以前我不知道，可能会把它称之为鸡蛋炒青椒炒猪肉。我最近看一个吃很多米饭的男博主吃饭看多了，感觉自己吃米饭都变得很大口。我靠，30度哦，炙热下暑了。你别搞笑哦，你要看炙热算了你。你对我恶意好大，这些。是。嗨嗨，今天中午可以睡个凉快的午觉喽。睡醒又继续出门上3点的实训课了。离开了空调房，堪比鱼离开了水一样煎熬。热的我和室友牵手的方式都变成了牵手镯。又出了一个新的牵手方式，抓着他的镯子。今天下午的课程内容有一些小组游戏，比如看表情、猜成语。全程我顶着一张非常懵、非常疑问的脸，手脚都并用了，却只抢答出了一个。4个字，最后2个字是打败怪兽是吗？对，前面2个字，哈哈哈。我家在海南有个小卖部。呀，我的包变成了水篮子了。下午6点半下课啦，回去路上下了好大的雨。那好吧，那你就不是峨眉山的8楼了，你是一个乖乖妈。酸辣荤。如你们所见，今天的晚饭吃酸辣粉，等待泡开的时候，先吃点海南妃子笑。拜拜。